什么？不知道叫我啥？你想叫啥叫啥啊？好，我们现在开始啊。今天讲的液晶屏电路呢，实际上是一个相对比较简单的问题。平时我们在维修过程中经常遇到这个暗屏啊、花屏啊，还有一些其他的背光不正常的嘛，主要就是这些问题嘛，那么今天我们主要是讲这个屏的逻辑板电路。在讲逻辑板电路之前，如果你连这个液晶屏的结构都不懂的，那么你就上百度吧。我们今天讲屏的逻辑板电路啊，那些关于屏的结构那个什么，有几个东西组成，这个东西我就估计就可以忽略了啊。对啊，我现在上传这个图纸里面是带标示的，我自己做了一些标示在上面啊。当然这个标示可能不是很全啊，等一下边听边讲吧。逻辑板呢，首先它由哪几个东西组成呢？逻辑板就是我们说的六大电路。上一次讲的时候刚好是因为这个，上次因为什么原因去了讲不了的，好像是因为我不是管理员吧，那么这一次没关系啊，我是管理员了。对，这个是机密文件啊。那么我们了解一下这个逻辑板啊。那么这里现在我们能看到的这个逻辑板，这个我只是拍了其中一部分啊，当然我们一部分一部分的讲哈。首先这个就是屏的接口，这个接口呢有单六、双六、单八、双八之分啊。这里为什么能看上是单六呢？因为这里有一对、两对、三对、四对差分线，这里其中有一对是时钟，剩下3对是 LVDS 差分信号，3对刚好6根线叫做单六啊。那么数这上面这些线啊，这里一对一对的这种线，数这种线就可以看出是单六、双六、单八、双八。这个有一个方法可以告诉你。像这里我们看到这里有1、2、3、4，有4根的这种就是单六啊，如果是5根的这种就是单八啊。还有如果说有那个8对的，就是八组这个线的那种就是双六啊。如果有10对这种线的啊，这种就是双八啊，就这样区分啊。从屏接口这个数这个信号线，数这一对一对的这种线哈，我把那个屏幕画笔调出来。那么我们这里很明显可以看到是4对嘛，对不对？4对就是单六的嘛，就刚刚我们前面讲的4对就是单六的嘛。然后还有我们这里这个有一个供电，这个保险这个地方就是我们说的屏供电，然后这里还有一根供电，这个供电去往了这边一个码片的第8角，这个是我们说的 SPD 码片供电，然后还有2根线，过来，这个就是我们说的 EDID 啊 ，EDID 啊，就这个意思。这个是我们屏供电的保险，屏供电的保险呢，这个我们笔记本的液晶屏供电是3.3伏啊。
那么频共电一般在什么时候开始产生呢？有谁知道的吗？频共电在什么时候产生？主板在什么样的情况下会打开频共电？有没有谁知道的？没人知道吗？主板启动完成，这个太笼统了。频共电一般在什么时候开启？对，吴胜奎说的很好，就是 EDID 读取频信息之后，开始输出频共电，啊，就读到频之后嘛，对。这个频 BIOS 就是我们说的码片，这里面存储的有这个液晶屏的，包括一些分辨率啊，还有那个厂家信息啊，分辨率，还有一些厂家信息等等啊，比如说这个屏是多少尺寸啊，大小啊，都在这个 EDID 里面啊。那么显卡初始化完成之后，它就会通过 EDID 读取屏的码片信息，然后配置相应的分辨率的这个 LVDS 信号输出来啊，通过频线传输到我们这个屏的逻辑板上面啊。那么逻辑板上面这个 LVDS 信号，它进了我们这边有一个叫做主芯片的东西啊。这个主芯片呢，它主要负责负责哪些工作呢？它就是它呢主要就是把我们的 LVDS 信号转成行列驱动信号啊，就是转到这种行列驱动信号，给到这个通过这个软盘线传输到液晶屏去驱动这个液晶显示啊，时序码片信息就是主板在上电完成后这个 CPU 读取到 BIOS， 在质检过程中检完显卡后显卡会通过 EDID 读取频信息显卡会通过 EDID 读取频信息所以说这个刚刚那个谁说这个码片信息读给谁的？这是读给显卡的显卡通过识别频信息然后输出相应的 LVDS 信号，并打开频供电，还有开启背光是这样的。那么这个 LVDS 信号送给频逻辑板后主芯片会把 LVDS 信号转成
行列驱动信号啊，去驱动液晶显示啊，大概就是这样的一个过程啊。然后我们这个行列驱动信号是通过这个软排线送到我们那个送到这个液晶屏上面去啊。那么这个软排线上面呢，它是有这个有 IC 的，上面有绑定了有 IC 在上面。通常这个软排线上不可以用力挤压，否则如果造成这个软排线上面这个 IC 虚焊，那么你这个屏就会变成线条，就会变成线屏啊，那最后呢就可能会花屏啊。就这个软排线不能受到外力挤压啊，软排线不能受到外力挤压，上面有 IC。另外啊，我们这个软排线它跟逻辑板这个连接处，它是一种热熔接技术熔接上去的，这个不是我们这个不是我们这个封箱烙铁可以焊上去的啊，这是一种专门的一种导电胶粘到上面啊。如果说这个东西你把它弄虚焊了，弄脱焊了，那么这个屏就等于就是废的啊。那么这个我们普通工具是没办法把它重新压回去的啊，一套压屏工具得3万块吧，好几万吧，我们这些开店的农民是搞不起的啊。这里呢是一些软排线的上面的一些供电，包括一些驱动信号。那么这个供电呢，这个信号呢，基本上去测的话是每一个点都有电压值的啊。具体电压值的话，根据屏不同的屏大小，电压值也不一样啊。假如说你在维修过程中有碰到这其中某一个点没电压，那么你可以去对比一下其他这边排线上面相同的地方有没有电压。如果这边这个右边有，左边这边没有，那么你可以从这边借一个电压过来，飞过来，那么这个信号就好了啊，它就可以正常显示的啊。这一道叫什么技术啊？这个不叫借势还魂，也不叫移花接木，这个叫什么呢？我也不知道叫什么。假如这边不行，你可以从这边借一个过来啊。通常这边如果说出现某一个点没电压的时候，我们的屏是出现这种竖线啊，会出现这个竖线花屏的形象啊，叫什么吸引大法？你这个也可以吧，吸引大法。那么我们这个软排线上面是有 IC 的啊，软排线呢就是连接的这个玻璃基板，也就我们说的液晶屏啊，连接这个逻辑电路板啊。那么在这个软排线上面，它有这个行列驱动 IC， 这个是绑定在上面的啊。如果说你在维修过程中，或者换个灯管，或者换个其他什么设备换灯管或者换其他东西的话，如果说你把它这个东西挤压，不小心压脱焊了，或者不小心掉地上了，基本上就废了啊。借势还魂不是这样还魂的，等一下我会告诉你怎么还魂。这怎么叫借势还魂呢？好，继续看啊。接下来我们讲一下屏上面的6大供电啊，液晶屏、逻辑电路板6大供电啊。打6大供电呢，首先我们一步一步的来哈。
首先看这第一大供电，这个供电呢，供电名称叫做 VEG， 那么不同的频呢，它叫法不一样啊，不同的频叫法不一样。那么有些频叫 VGL， 有些频上面叫 VOFF。这个电压，我们说实在话哈，液晶屏它的这个资料非常少，那么就算有命名，都是我们人为命名上去的。那么这个电压你爱叫什么名字叫什么名字，你或者叫它阿猫阿狗都行啊。这个只有英文名没有中文名，中文名你想怎么叫就怎么叫啊。有些地方呢，它可能会根据它的作用去给它起个名字，这个我觉得都无所谓的啊。我这里我就没命名了啊，你爱怎么叫怎么叫啊。这个负6伏，这是第一大供电啊。在电路板上，实际上它会印刷一个 VGL， 部分的电路板它会印刷这个 VEG， 或者是叫 VOFF 等等啊。第二大供电叫做 VGH， 有些地方叫 VDDG， 还有一些叫 VON 啊。这个 VON 跟 VOFF 实际上是两个刚好是一对一对的吧啊，这两个电压是一对的啊。这是第二大供电，那么这个供电也是一样，不同的频的叫法不一样。你看我这边截的这个图片，它是 VGH， 有些地方呢叫 VDDG。这个电压的电压值通常是在16伏到35伏之间，就是不同的频大小不一样，电压不一样啊。这个等一下我们会打个电路图来分析一下，看看这个电是怎么产生的啊。第三大供电叫做 VDDA，VDDA 有些地方叫 AVDD， 有些地方叫做 VDA。那么这个呢是屏上面模拟电路供电的，这个电压呢通常在9伏到13伏，有个别屏可以达，它是8.7几伏，这个是比较低的一个电压啊。这个电呢，它通常会通过很多个电阻串联，形成一个叫做伽马电压的啊，有这样的一个名称，就这个伽马电压哈，形成这个伽马电压，也就是我们说的阶调灰度调节嘛，灰阶调节电压啊。这个12伏用的地方非常多啊，你像有些屏上面直接印刷了一个 VDDA， 这里第几大供电呢？这是第4大供电，就是我们刚刚提到的伽马电压。这个伽马电压呢，它是由这个伽马1、伽马2、伽马3、4、6、7、8一直这样通过这个 AVDD 通过一串电阻串联分压到地啊，串联到地形成的这个伽马电压。那么在电路图上面，它通常都会叫做GM1到GM14，就是我们实物中的这样的印刷。有些地方叫 V1到 V14啊，是由 AVDD 经过10几个电阻串联分压而成的，这个叫伽马电压啊，用于灰度调节啊。胡豪啊，你又出去约炮啊，小心身体啊，珍重啊。还有一个叫做 VDD， 这个呢，有些地方叫做 VIN， 这个就是我们说的频供电。根据不同的频，它的电压不一样。我们笔记本的频通常是 3.3 伏，台式机的频就是20来寸以下，基本上是5伏。像那个电视机的频稍微大一点的，基本上是12伏频供电啊。就随着频的大小不同，那么它的供电也不同。一般笔记本的都是 3.3 伏的啊。带上雨衣，哈，没下雨吧？这个是机密的东西，人越少越好啊，不然都没饭吃了。杰士邦是什么的？我操，这个你们也太专业了吧！好，我们接下来再看这第6大供电，这个叫 VCOM 电压。
Vcom 电压呢是一个接条电压的一个基准电压，也就是它的一个差值，这个也是用来驱动液晶的，给液晶面板用的。你不管它是叫什么名称，总之这个电要有，它是3伏到4伏之间，就是笔记本的屏啊。那么这个电压的话呢，也是不同的屏电压不一样。这个电压从这个图上截图可以看得出来，它是通过一个可调电阻调出来的，就类似于这种可调电阻啊，液晶屏上面有这种可调电阻，调出来的电压就是 Vcom 电压啊。那么有些地方命名不一样，有些地方叫 VCOMF， 有些地方叫 VCOM1、VCOM2， 电压都一样啊，很多时候它会过个电阻改个名字啊。那么这个屏电路的介绍，我们就直接打开图纸吧。这个我这个不太清晰啊，直接打开图纸算了。我们直接从这个屏接口啊，屏接口呢，我这个上面做了一些标示，这些 G1、G2、G3、G4 这种都是接地的啊，这是地来的。那么这个屏呢，它的总共是40 pin 的，40帧的屏接口啊，40帧的40 pin 啊。平时你们在买屏线啊，换屏的时候啊，人家都会问你的屏是多少 pin 的啊。这个 VDD 就是我们说的屏供电，通常是 3.3 伏。接下来这个 VDD EDID 这个就是给屏的码片供电的啊，3.3 伏，也就是我们说的 SPD 码片供电。再接下来这个 AG 这个东西是干什么的呢？给芯片用的，给主芯片的啊。下面这个 clock 和 data 这两个就是 EDID， 我们平时在抓 EDID 的时候就抓这两个信号啊。然后再下来这种叫差分信号，这里总共有多少对差分信号呢？从这里可以看到，这里1对、2对、3对 LVDS 差分信号，再加上1对时钟，总共是就是我们刚刚在屏接口看到的4组线啊。这是单六，不是蛋六啊！这个人打字也够呛的啊！单六是什么意思？6个蛋。下面这些 NC 不采用 ，NC 不采用。如果这下面呢全部用上的话，那么我们这个屏就是双6，对啊。神一般的人呐，6个蛋啊！我操，那该得有多猛啊！再下来这个 VLED GND 这个是接地的啊，然后再下面这一堆，一般来讲啊，这都是属于背光电路的啊，这下面是背光部分啊，就是背光的供电19伏，适配器就19伏，电池的话就是11伏、12伏，这个就是背光的主供电。然后过去之后有背光的开启，还有这个 PWM 亮度调节，这很明显是 LED 屏啊。子弹多是吧？多准备2个弹药包是吧？我也是醉的。屏供电，我们从这里开始看啊。屏供电过来，经过一个 F101，这个保险过来之后，它改了个名字，
就的微印，注意啊，这个不是我们说的公共点的微印啊，平时学笔记本主板不要学多了啊，这个是我们说的3.3伏平供电啊。微印平供电它去到我们上面一个电路，在这里3.3伏平供电，这个平供电呢，它送到了我们这个电感，这个是直流电哈。直流电的话呢，它就是说它可以直接通过电感，电感有什么特性知道吗？它可以通直流、主交流嘛，对吧？通低频、主高频嘛，也就是说，如果说啊，这个直流电来到这个电感这端，它是可以直接过去的，通直流啊，直接过去。然后呢，它也可以往下面走，所以说这个3.3伏在这个地方它分成2路啊。这个再过来往这边走，经过一个二极管，二极管是可以过去的，因为直流电嘛，从正流向负，正向导通，流到这边，到了二极管的另一头，这边就是一个什么信号呢？就是我们的 AVDD。当然这个时候的 AVDD 不是我们说的8.74伏，这个时候是我们这个3.3伏平供电顺着这个电感二极管过去的，这个时候这个电压可能最多也只有3伏吧，二极管有压降嘛，最多也只有3伏啊。那么接下来这个再往下面这一路走嘛，3.3伏往下面这一路走下来，给到咱们这个微印第17角给这个芯片提供供电，同时它还给到我们这个 LDO 印给它供电，然后呢它会输出 LDO 线性电压多少伏呢？ 2.6伏，外部命名叫 V-25。所以说这里我们这个芯片这个友达的哈，这个芯片我们没有数据手册，没有数据手册呢，这个大概是这样子一个流程，就是这个3.3伏给这个这个我就把它叫电源芯片啊，对，电源芯片微印供电啊，这个电源芯片得到供电后，产生 VREF 给自己内部使用。VREF 是第几角？第5角啊，是第5角啊。然后3.3伏平供电还送给 LDOI 然后 LDOO 会输出 2.6伏线性，当然这个线性它是可调的，内部可调，它经过这2个电阻来调节，这个 R222、R223经过这2个电阻是可以调节的。回到了我们这个 ADJ 这个角嘛，通过2个电阻可以调节它的输出电压通过 ADJ 调节线性输出电压这个线性电压的名称叫做 V-25这个 V-25的用处非常多V-25它可以通过2个电阻分压给到第10角，给它的这个 VDIV 供电给到这个 VDIV 供电，同时它还经过这个电阻，这里呢
本身有个电容的，但是它没装，这个叫延时，通过电阻过来产生一个复位信号 reset， 这个芯片需要复位，同时这个复位信号还出来给到了我们的这个主芯片啊，给到了主芯片，提供一个复位信号啊，然后就是产生复位啊，然后这个 V-25 呢还有往上走，通过 R217、R216给第四角啊，这种角呢通常有点类似于频率设定角啊，有点类似于频率设定角。但是这个没有芯片数据手册，我们也不知道它叫什么名，具体叫干什么用啊？没有数据手册。然后这个 V-25 它还通过 R227给了我们这个第19角 EN 角作为一个芯片的开启啊，给到这个 EN 开启。为什么开启呢？这个芯片它是一个内部集成 PWM 电路的一个芯片。这个 L 叉知道什么角吗？这 PWM 电路里面这个 L 叉代表什么意思？知道吗？代表什么意思？在平时我们笔记本的这个 PWM 电路里面，是什么角知道吗？有些地方叫做 SW 角，有些地方叫 L 叉，干什么用呢？对，相位角啊，没错啊，就是相位角。那个谁说什么打的吴胜奎相变角？你们的输入法这是怎么学的啊？平时多跟美眉聊聊天，练练打字啊。一看就是个好男人啊。好，芯片得到供电之后，在它的内部有一个 MOS 管的东西，内部啊有一个 MOS 管，这个 MOS 管我一般喜欢把它叫成开关管。同样，它连到这个电感这边 L 叉这边哈，内部呢会得到这个供电，得到这个 REF，又得到这个开启之后，内部呢会自动开启 PWM。PWM 呢，它会控制这个开关管不断的导通截止，不断的导通截止，那么也会使这个 L 叉这个角不断的形成一个更高的一个脉冲波形啊，一个更高的一个脉冲，就由这个这个很小的一个固定的脉冲去控制这个开关管导通截止，使这边产生一个更高的一个脉冲啊。这个脉冲是什么样子的呢？我们可以这样子理解一下啊，这个 L 叉这个角在这里嘛啊，它连接到的是我们这个电感这一端嘛，连接到电感这端。就是说，当我们内部 MOS 管导通的时候，这个电感就相当于电池在充电啊，在充电。另一头接地的嘛，就相当于电池的负极嘛，然后另一头接的供电就相当于的一个正极嘛，相当于电池在充电。那么当我们这个 MOS 管截止的时候啊，截止的时候，那么它储能的电它就会放电，会释放出来啊。释放出来就会和它原来流过来的这种直流电压就会叠加，叠加之后经过二极管整流输出来就可以得到一个比以前要高很高的一个电压，3.3伏它可以升到9伏、10伏甚至10几伏啊，这就是我们这个电路的一个工作原理。那么这里有一个很重要的一个元器件，这个结构上面啊很重要的元器件就是升压电感、升压二极管，还有升压芯片，还有包括这个开关管。
那么这个开关管它是怎么个升压的，知道吗？开关管、芯片、电感、二极管，它是怎么配合升压的，知道吗？不知道没关系，我这边有一个仿真电路，看看能不能打得开来啊。曾经我给他们上电子基础课的时候，有一个仿真电路，看一下能不能打开来看一下啊。啊，这里。这里呢也是同样，这里我跟你们讲一下这个东西啊，一样的啊，这里12伏，这里暂且我们不管它电压多少伏，这里就是我们的一个类似于我们一个平供电。打比方啊，这是平供电，经过电感，经过二极管，到后面就是我们说的 AVDD。升压到9点几伏那个哈，由3.3伏升到9点几伏这个电压。当然我这如果是12伏的话，它可能会升得更高啊，这个叫 AVDD。然后这个升压电感、升压二极管、升压电容、升压开关管啊。然后这边还有个芯片，芯片我就没画，我随便画了一个这种脉冲波形来取代芯片啊，来取代芯片。画了一个这个脉冲波形来取代芯片，这个电路能看懂吧？我这里放了一个示波器 ，A 通道用来测这个 PWM 波形 ，B 通道用来测这个 L 叉这个波形啊。然后后面呢，我挂了一个电压表，在测这个升压后的电压。这里挂了一个电压表呢，测这个供电电压啊。这个图应该很简单了吧，很容易理解了吧？胡豪啊，你呀、注意身体啊，多次强调啊，理解就好啊，杨班长肯定理解。我这里仿真一下，你看一下，这个黄色这个波形就是 A 通道的，A 通道的波形呢，它是不变的。B 通道的这个蓝色波形就是 L 叉这个角的波形，它会不断的慢慢的高，慢慢的高，就是这个脉冲啊，不断的水涨船高。然后怎么样呢？后面可以升压到多少伏呢？12伏升到51.2伏。电鱼机呀，电鱼的那个怎么制作的？那个我没制作过电鱼机呀。不过这个很好理解哈，两个都是波形，看得到吧？这个更高的那个就是 L 叉相位角的波形。L 叉相位角呢，在这个电感储能的作用下，它会比原来的这个峰值啊高很多。经过整流滤波之后，会得到一个更高的一个电压值。那么我们前面的 PWM 电路，它是这个波形啊，它是不变的，永远都是这样的固定的一个频率，它是不会变的。改变的只是上面 L 叉的这个波形，改变它的输出电压。啊，这个电压升起来，电流不是特别大啊，当然这个电流也不是特别大，人是电不死的啊。好，假如我把波形断开，那么后面的电压瞬间降下来啊。如果把通电这个波形瞬间上去了啊，再把它断开，然后它又没有了。断开之后，它就是个电瓶，给它一个供电之后，它的电压就会水涨船高，慢慢的冲起来嘛，慢慢的升起来嘛。我这个为什么冲的这么慢呢？
是因为我设置的电感量不一样，方便你们观察，所以我这里方便观察，所以就搞了一个电感量非常大的一个这个东西用来做演示。实际上我们实际电路中是不可能让你肉眼看到它不断的在飘啊，肉眼是看不到的啊。好，那么这个仿真电路的话呢，今天也就演示到这里。这个电感为什么能储能？为什么可以储能？知道吗？电感是可以储能的。给你看一个自举升压啊，不是自举升压，叫做说错了。反向电动式在这里。好，这里再看一下我们这个储能电感的储能啊，很好玩的。LED 这个灯知道吧？这个电感认识吧？我们的直流电通到这里，如果说经过这个开关，经过这边来，这个电感的一端接地了，那么是不是相当于电池的充电？当它充满电之后，然后把这个开关向上闭合，它充了电呢就会继续往这里再流一圈，这个时候就是放电放电的时候就反过来了电感就是会储能的因为我们这边很多都是小学生我是把这个开关向下闭合的时候，这个电就这样流到地，这个时候它就相当于电池在充电。那么当我这个开关向上闭合的时候，它储能的电就会继续再放一圈，这样的过来。那么这个时候相当于这边负这边正，就倒过来了有些人不知道这个电感为什么能充电，来看一下看一下就知道了。这个灯是慢慢的变亮然后当我闭合的时候，这个灯呢它还会再亮一会儿慢慢的变暗，是不是慢慢的变暗？是不是这样的？慢慢的变亮，慢慢的变暗，所以说它是可以储能的，它储能电是可以直接再放一点的这个是电感的储能挺好玩的。电感越大，效果越明显，是的，电感越大，效果越明显这个你看我描述不了这么好，这个电现象就是这样子以前学过是吧？那学过更好了，那学过的话，以后学后面的电路简单多了也就是说，这个 L 叉相位角这个波形同样可以让这个电感二极管过来也可以升压，就是把原来过来 3.3 伏升到我们的 8.7 几伏一直升上去那么升压后的电压这个频率它要反馈，这里有两个取样电阻，这是反馈电路给它反馈回去，实时的采样采集后级电压，调节它的输出电压，它不会让它一直升下去的那么这个 L 叉相位角的波形过来，同样可以送到电容的这一端，电容这种高频信号它是可以过去的这种波形高频信号它可以从电容的一端流向另一端这个呢就是什么原因呢？电容它可以怎么样？可以通高频嘛电容可以通高频，就高频信号它是可以通过电容从电容的一端流向另一端的
这个电容很多人还不太懂，为什么会从一端流向另一端？那么我刚刚打开这个电路就可以跟你解释的清楚啊。电容它是可以通高频的，你们没有去买我的电子基础书啊，买的那个电脑维修基础里面就有讲啊，我记得。这里呢，我在电容一端加上一个这样子一个脉冲，加上这个高频的脉冲，它可以从电容的一端流向另一端，也就是说我在前端可以测到它的波形，在另一端也可以测到波形啊，另一端可以通过电阻到地，在电阻前端是可以测到波形的，可以从一端流向另一端，就是说电容它可以通高频，通这个频率波频啊，可以通过这个高频信号，但是直流电过不去，因为它是隔开的，不能啊，直流电过不去的，是隔直流的，只能通这种高频信号啊，从一头流向另一头啊。我们仿真一下，啊，看到没有？电容的前端是一个正弦波，也不叫正弦波，是个方波。电容的后端就是一个正负尖峰的波形，也就是说双通道都可以测到电容两端的波形。这个波形是什么来的，知道吗？懂吗？比如说我们这个前面这个高电平来临的时候，这个高电平瞬间上去呢，它就是一个突变，原来是没电的，而你突然之间给它一个高电平，这个就叫突变啊。原先没电，突然之间给它一个电，这个叫突变。电容的一端突变，另一端也会得到一个电压啊，跟它一样大小的电压。突变之后，那么这个电容它就慢慢的充电啊，给它高电平它就会充电嘛。充电时间越长，它充着就充了这个直流电啊，慢慢的就变成零了，又回到零的位置上了。充满了它就隔开来了嘛，隔直流嘛，它不会让你一直两头通的嘛。电容如果一直两头通的呢，它就是短路了嘛，它不会让你一直通。你去测电容两端，它也是刚开始的时候阻值很小，慢慢的阻值变大了啊，就隔开来了啊。你万用表测电容两端的那个二级体值就可以测出来嘛。表笔戳上去的时候它是有值的，可是慢慢就变大了。这个电容不管它容量大小都有这个现象，电容容量越大漏电越大啊。那么当你这个电由高电平突然之间掉下来降为低电平的时候，这个也是个突变过程，突变的时候电容就会放电。当你这个低电平时间越长，那么它放电也就慢慢的放完了，又回到零的位置上了。那么下面就继续下一轮的充电放电了，这个就形成一个正负尖峰啊。电容这个东西不是说我讲基础哈，这个东西你不把这个东西讲清楚的话呢，你根本就听不懂它这个电路的产生的工作原理啊。所以说这个电容它是容量越大漏电越大啊，容量特别大那种，你用望远表可以测出来，可以感觉到很明显啊。这个波形过来通过电容流向另一端，这边也是过来通过电容流向另一端，另一端呢会和这个 AVDD 叠加。AVDD 多少伏的 AVDD 啊 ？AVDD 多少伏还记得不？AVDD 电压是18.74伏，它会通过来这个 AVDD 过去跟它一起叠加，叠加之后出来就可以达到一个相对来说比较高的电压，16、17伏吧。然后再叠加一下就可以达到24伏啊。如果说我把上面这两个电也装上的话呢，那么再叠加一次可能会达到30来伏啊，会叠得更高。所以说不同的频，它这个电压 VGH 电压大小也不一样。那么这个 VGH 的电压就这样产生的，就通过 AVDD 和 L 叉相位角的波形，通过这个电容二极管啊叠加升压完成的。那么这个
二极管和电容的升压，实际上在我们笔记本主板里面，也是有这样的电路。对，没错，必须要用无极性电容啊，而且容量很小的，太大了不行啊。在笔记本电路里面，我们曾经有一个叫5伏升到15伏的一个电压，那么这个电路也是通过这种电容啊来升压的啊，8205啊、51125啊都可以通过这种现象啊，都可以这样升压。那么这个升压出来后，这个电压叫做 VGH 电压啊。这里我们已经看到第几个供电了？平供电算上一个，再加上这个 AVDD 第二个，加上这个 VGH 算是第三个。然后 L 叉相位角的波形还来到这里，这里也是叫做升压电路。我们上面呢是往上面升压，这样顺着往上升。这个呢是反过来往地上升，往反方向升啊。说升出来这个 VGH VGL 叫做-6伏，往反方向升压，也叫做升压。就说我们不是一个数轴吗？中间是0，往上面升是正24伏，往下面升是负，装一个管负呢就是-6伏啊，装两个管呢可能-12伏，就叫负电压啊。数轴的形式往反方向升压啊。这是第4个电压，第4大供电。第5大供电就是这里 AVDD， 就这个 AVDD 8.74伏的这个电压，经过这一长串电阻串联分压，串下来，然后分压的每一个电压值叫做伽马电压。伽马电压呢，它是上面由大变小，逐一递减，一个比一个小。如果其中某一个电阻开路了，那么会造成什么现象呢？会造成一个就是说，上面这一节电压全部等于 AVDD 电源电压，下面这些电路电压呢是没有电流过来，这些电全部是为0啊，它就不会形成一个逐一递减的这个形式啊。如果中间某个电阻开路了哈，会造成上面电压全部是一样大，下面全部为0啊，这就是伽马电压。至于伽马电压出现异常会导致什么现象，那么这个的话呢，我们后面会讲到啊，在 PPT 里面，我在课件上面会讲到的，你静心的等待，后面更精彩。然后这里第6大供电就是这个微康姆电压，经过可调电阻调出来的。也就是说，有了 AVDD 就有微康姆电压和微伽马电压，有了 AVDD 哈，就会有这个微康姆和这个伽马电压。同时，你 AVDD 如果能够产生，同样它会有波形，也能够产生 VGH 和 VGL， 所以关键取决于这个芯片能否工作，是不是？所以说正常的哈，关键时刻就是看这个芯片是否有工作。如果芯片不工作 ，AVDD 产生不了，那么这些一切免谈。那么后面这些微康姆电压全都没有啊，有也是不正常的，伽马电压更加不用说了。所以说这样子的话是不能正常工作的啊。如果没有平供电，如果没有这个平供电，仅仅有背光工作的话，那么屏幕就是只有背光的亮的，就是白屏啊。如果背光有工作啊，没有平供电啊，那么它导致的现象就是我们说的白屏啊，很明显啊，就是白屏。如果有平供电，无背光，这个呢就是我们说的黑屏。你不要搞了半天什么叫黑屏暗屏都不知道什么意思啊。
黑屏暗屏实际上呢，是可以隐约的看到图像啊，隐约看到图像啊。如果你连图像都看不到，可能连屏供电都没有啊。对，用灯光照啊。如果是连图像隐约的都看不到，那就是连屏供电都没有啊，一片黑啊。那么今天呢，我们就先讲到这个 VGH、VGL 的这个电路啊，还要继续吗？9点了，明天吧。明天我后面讲那个6大供电造成的现象，然后呢出现问题我们应该怎么修，从哪里下手，怎么改版？对啊，我曾经发过很多案例啊，就怎么样去改频电路啊，怎么移花接木啊，怎么那个啊，明天肯定见嘛，明天不见不散嘛，是不是？明天讲那个液晶频电路出现问题导致的故障，讲完之后，后面我们还有一个 LED 升压电路，就是我们说的背光电路啊。电视驱动板是我在实地讲的东西啊，这个放到这里讲就不太合适了啊。好，感谢大家。